那我们的 backup 在 cut off open 了一个 air off。Divorce 现在筹码已经成长到110万，那我觉得这也是一个蛮不错可以抵抗的牌。在 button 有位置的状况之下，我觉得选择一个 coco 是蛮不错的，尤其双方都是深筹码。我们的 Lucas Greenwood 连 7J 不同花也不想要去抵抗，那我觉得其实有个原因啊，因为首先正常来说一对一的状况下 7J 不同花大盲抵抗是个非常正常的事情，那我觉得这边不抵抗有几个原因，就是因为他可能筹码没有这么多，再来就是他如果你选择去抵抗一个多人底池，相对底池就会比较大，相对你要去跟住人家的 C 费都会变得比较大，所以会导致你的风险增加，所以他就会选择一些比较并不是这么好的牌，就选择直接盖掉了。那我们的 backup 就是一样持续的勇猛顽强啊，所以他持续选择一个加注。我们今天也看过他的三发 bluff， 那我们的 divorce 这边中了一个顶对带后门花，也算是非常强的手牌。那我觉得 backup 这边应该会选择放弃了吧，毕竟 Q36 是一个蛮干蛮干的结构，那对手能跟的话蛮像是有 Q 的啊，你看 Q10 QJ 同花，或者是有一些七七八八，对，在这边其实在对于他 turn 的一个继续的攻击是不太会盖掉的，所以这边有时候硬要其实会损失蛮多筹码，尤其在没位置的状况之下，我觉得放弃也没什么关系，可是他还是打出来了。可是我们 backup 就是最敢偷的那一种，哎，蛮大的，下注了一个三分之二，应该是下注了一个对三分之二的筹码的一个底池，后手只剩下50万，这一跟进去就100万的 par， 70-80万的 par。他这里被扣住，最后应该也是最后一枪了。对啊，这个可是今天那个 backup 其实一直很出乎我意料，我也觉得说这边应该偷不下去，就他还是偷下去。那这边真的要偷，真的是这个 river 真的是这个面太干了，太干了。可是我觉得一般人来说是偷不下去，他很难讲。可是照理说这边就是不应该了啦，因为毕竟这已经首先第一个比赛已经太后期了，然后这边要偷真的是，啊，直接 all in 了，哦，他偷也只能 all in，真的是最凶那一种，这个 backup 太屌了，太，真的是帅哥，真的是，今天也是。三发 bluff 对到那一个 Michael Soiza， 可是第三发 Michael Soiza 被打盖了。这边的确 Divorce 这边超级，也不是说到超级难跟啊，可是就是因为这边跟一跟他就他自己也算是个半残了，可是你要盖掉顶对这件事情又很不现实，所以这边哇，这边 Divorce 是一个蛮艰困的决定，可是。Backup 本身的 range 其实就很广，不过它的频率比较高，所以可以其实有可能因为它的范围很广，它可能会有六，它可能是这样想，对对，只是我觉得 Backup 真的太厉害了 ，OK， 即时牌丢出去，所以激进的玩家是有一些很难，就是说你面对激进玩家很麻烦的，就是。大家需要喜欢遇到的都是一些比较温和软弱的被动的，对，被动的那一种，比较不会遇到这种积极的就觉得很麻烦。像这种激进的高频率的玩家，他们经常是没有牌，但是一旦你面临三枪的一个 bluff，对啊，你的压力还是非常大，还是很大啊，就是你还是就是
你还是真的很难跟，因为你就是都在猜嘛。那你猜错一次，你可能就倒了。可是我觉得 D-Boss 这边应该想一想，应该还是蛮有可能会梗的，因为毕竟他顶对，可是这个结构真的太干了，对手这样背，就很像 AAKKS Queen，可能很像一个有六的东西。他会在这个时候盖牌吗？他有可能会把时间牌都用光了。这把真的很难跟，因为它刚好又是一个顶对，然后 kicker 又并不是说到非常非常的大，他这里可能会面临到的是对手的一些超对、一些圈大、踢脚，甚至是一些六。六七同花，对，哦，他要开掉了。开牌，他一定会修卡的。修一下，修一下。哎呀，怎么没有修卡？